在非洲蒙巴萨的第二天，我们今天来到了这里的城区市中心里面，看一下这里是啥子情况。朋友们，直接开始。非洲蒙巴萨市中心，这里有大象，巨大的大象的牙齿。欢迎欢迎我的朋友们，我是第一个小伙子 Marky。 如果你们想看全世界各种各样的地方，但是你们不想出门，你们不想自己过来，那就关注一下我的账号了，我带你们去旅游一下。这里是相当于他们电子市场，很多中国的品牌，很多中国东西。现在找了一个地方坐下来了，这边看着还不错，还有点干净。然后我们来了一个这样的鲜榨的橙汁，我来试一下。确实是橙子的味道，还不错。然后这个冰块我们还是离它远一点。这些冰块我们还是别吃了，因为我在网上看了很多信息，很多人说这边的自来水是非常危险的。然后一般来说，他们用自来水去制作这些冰块、这些冰。然后我认为我们的欧洲的肚子和胃有可能接受不了这些东西，所以还是算了。这里有一个广场，长颈鹿，这个好像是市长办公室。这边有一个小公园，这个公园看着不咋地。这里有一个相当于城堡，比较大的。然后你们看一下这里有啥，你们看见了没有？巨大的蜘蛛，然后超级超级多，好恐怖。那么蒙巴萨市中心感觉看得差不多了，看了一般般。我觉得这里不是非常的漂亮，然后没有特别多有意思的东西可以看。现在我们准备开往下一个地方，去看一下新的一个城区。刚才的这个就是老城区，现在我们去稍微新一点的地方。又开至蒙巴萨的市中心了。这个出租车司机穿着中国的衣服，南三郎，看一下 XXXXXL5XL。刚才这个后面路过的一个本地的一个市场，看着也非常有意思，看着非常乱，超级多人在那等着，然后卖他们的东西。我们还是不进去了。我们现在到了一个比较新秀的一个地方，这边就是比较好一点，比较干净一点，然后也是在海边，可以看到这个海景和对面的这个老城区。然后我们这边点了一些咖啡，下午咖啡时间到了。没错，我的朋友们，该喝一下了。这个蛋糕看着很有意思，看一下好不好吃。这个是风景还是可以。来嘛，我的朋友们，下午咖啡时间到了，在肯尼亚蒙巴萨。看到了一些还不错的房子，应该是比较有钱的人住到这里，就在海边。朋友们，如果你们可以住到这个小区里面，这个还不错的、比较新的、比较高端的这些房子里面，你们愿不愿意搬到肯尼亚
孟巴萨城市呢？你们可以在评论里面来告诉我一下。哈，这个公共的矿泉水你们敢不敢喝呢？已经喝完了。我们现在已经回到酒店了，现在在这里休息了一会儿，去游泳了一下，然后现在该吃个饭了。现在已经到晚上差不多6点多的时间，然后我来吃一个他们这儿本地的一个东西，看着还不错。其实这边有一些蔬菜，应该是菠菜之类的吧，然后这个是他们本地的一个相当于土豆吧的东西，然后这个是一个羊肉汤，羊肉炖的汤，看着还可以。其实那我的朋友们吃完了再去游泳了一下，今天又差不多了。现在开始刮着非常大的风，你们可能已经听到了，已经到晚上了，准备进去了，风太大了，哇哦那我的朋友们今天看的这个孟巴萨城市的城区里面，老城区和新城区，你们感觉怎么样呢？你们感觉哪一个更好？你们可以在评论里面来告诉我一下。我们现在也准备差不多回去了，进去了休息一会儿，然后晚上的时候再看一下晚上还有没得啥子活动。今天这期视频，我的朋友们，如果你们喜欢，如果你们觉得还不错还可以的话，就别忘了分享转发给你们的对非洲比较感兴趣的朋友们，记得在视频的下面来点赞关注一下黑鬼小伙子马黑的账号啦。我当然要感谢所有的朋友们今天的观看和支持，现在要说再见，如果你们也愿意的话，那我们就在下一期视频见。